啊，第一条。哦。Oh, Abbas. Bas. Bas. 第一杆就第一条。太棒了！哦，这是我第一次用这个。第一次用鹿啊，太棒了！我们把它拿下来。这是我第一次用这个鹿啊，黄色的鹿啊。第一杆下去就第一条大鲈鱼，我们现在再试一下。第二条。这是什么？哦，第二条鲈鱼，太棒了！哦，这是大鲈鱼。哦，今天运气不错。把钩子拿下来。哇！啊！太猛了！手勾一下。
怎么拿下来呀？这是更难。
刚才那个路啊，已经被鱼给拽走了。我现在放在这个夹啊，我损失了一个路啊，好心疼啊，那好几块钱呢。我现在看看这个啊有没有用啊？哦，又一条，这是可能不大。哦，这水面还跳。哇哦！Oh no！ 好啊！哇！把我这钩子给掰歪了，这钩子不行，我得换一个钩子。哦，这已是第二次了，我又丢失了2条鱼啊！换钩子，又一条。现在用了沉底钓，试一下这是啥鱼？哦，阿巴斯。哎，这条鱼我要。哦耶！这条巴斯不错，好大。这是我抓到的第4条，我也不知道跑了多少条了。现在把它钩子拿下来。哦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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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Eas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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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asy。哦。第4条，又一条，又一条。
this? Oh, a bass. Oh. Okay, this one is small. 太小了。我要放生。这应该是第5条。这条太小了。Okay, easy. Okay. Oh. Okay. That's nice. 哦，又一条，这条很大。哦，是什么？Oh, another bass. It's a keeper. Okay. Baby, get up. 这是第5条了。留住了。哦，好凶啊！啊，第5条。哦，又一条。鲈鱼吗？ Oh no！ 这鱼不好使。我以为我最后一条呢，钓到一条鲈鱼呢。不对，叫 drum。OK， 这是我放生的第4条。好，我们再抓点啊。又一条，我估计这条是鲈鱼。Yes. It's a keeper. Okay. 第6条鲈鱼，66大顺啊，我觉得运气不错。天哪，不要这么猛，行不行？哦。哦，鲈鱼的劲好大。我大概钓了3个小时，这是我钓的6条鱼，看，全都是鲈鱼。我还跑了3到4条，然后放生了3条鲈鱼，1条 jump。OK， 这就是今天的视频。今天运气超级不错，啊，太棒了，我感觉很开心。这就是今天的视频，拜拜。